牛市回来了吗？作为牛市起始的券商出现连续的底部放量，而且是不断的走高，接下来会怎么走？券商能追吗？还有就是券商板块这一轮反攻的核心龙头又是谁？这些事我们就来聊一聊券商。如果大家这券商板块把握不准，仔细听，听完后你心里就明白了。首先我们看一下上一个券商分时图的一个情况，大家看今天券商可以说盘中上午的时候连续拉了两次，接近收盘这里出现一波快速跳水，可是大家看一下尾盘又上去了。怎么理解啊？其实在这个位置我在上午的时候就跟大家讲过，这里是什么放量往上冲，什么意思啊？主力资金在进场啊。那么大家看今天是不是一个有效的上涨？好，我们看到 K 线这里逼近的60天线，我一直强调大家这一轮反弹的第一个目标60天线，那么60天线能不能过这个就不好说了。但是大家要记住啊，目前这个60天线的位置是一个关键的位置的，如果啊在这里出现一个放量的中长阳突破的话，那么证券这个方向正式的要进入一个大周期了。下一个目标这里哪里啊？大家看上方的主要压力就是在这个区间，所以说啊大家要重视。手中低位上车的朋友啊，手中大赚的朋友，大家可以什么留意一下五日这个60天均价线的一个压力能不能过，能过的话继续躺，没有过的话跑路。当然啊，手中没票的你也可以留意一下这个位置能不能过，过去的话你可以去做一个布局也是可以的。从技术方面来看，大家看这里券商连续三个交易日放量往上走高，那么这明显的不是散户行为，而是大资金的一个行为，所以说券商不能轻易的去看空做空了。好，那问题来了，券商越走越急对吧，越走越高，核心票是谁？带头大哥是谁？我们今天就前盘的这几只票做一个解读。光大今天涨停了，而且呢是一个烂板，这个票怎么理解？大家看啊，光大证券它其实有特点。首先啊，我们从股性来分析光大证券，这是什么票？妖股系列。光大证券在整个券商里面它是属于股性比较妖的，你要这一波调整啊，刚好这是这几年的一个大底，刚好到这个底部区间，这里就是一个值得低吸的点。我们再看这个位置，今天突然走出了一个放量加速的状态，突破60天线。那么接下来怎么走？其实接下来我觉得大家逢低关注，也就是说啊，在这个位置盘中有冲高的动作，极大的动作，大家千万忍住手不要去追，有分时急杀的低点倒是可以去做一个低吸博弈，博对了吃大长腿吃大肉，博错了你后面做一个止损亏损也不大，在这个位置。但切莫在这个盘中啊拉高极大的时候去追，一旦它上不去啊，冲高回落，那你不就被套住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票大家要注意的就是这一点。还有啊，这个票它有带头大哥的潜力啊，在这一轮也就是2020年的时候吧，他是带头大哥，差不多翻了3倍，那么沉寂了几年的时间，这个是需要重视的啊，需要重视的。好，那反弹的第一个目标在哪里？大家看这里的量能突破这里的量能，那么反弹第一个目标就是这个位置，这位数的话那它潜力是不是非常大？所以啊，大家啊要重视啊，要重视。当然我是说目标，并不是说马上就到，这个是大家注意的，不要说我说目标你是说哎马上就到去追，那完蛋了是不是？浙商证券今天也出现一个放量往上冲，其实浙商证券它连续出现的信号，如果大家在一直听我视频的朋友你就应该知道，我在讲浙商证券的时候讲得很清楚，这个位置是不是放量中阳，那么这里是什么新周期，要怎么样逢低上车对吧？
说了很多次，今天再次出现这个信号，所以说啊，信号给出来了，但是市场是走出来了，不是差出来了，大家注意。好，那么浙商证券它也有特点呢，什么特点大家知道吗？我们看一下这里，也是在2020年的这个时候，刚好也是光大启动的时候，这个票我最有影响的一天啊，或者说这票我最熟悉的啊，当时在这里它是直接翻了倍。我告诉大家，在这一天的时候啊，是一个最佳的上车节点，当时直接吃板。好，那么浙商证券也是有牛股基因啊，对不对？那么它今天是跟随了光大的一个反弹，怎么走？其实大家就注意了，如果说放大连续涨停的话，浙商证券有可能走出一个什么跟随的走势。好，我们看啊，它今天是突了60天线，这里怎么理解？其实它的压力位现在又看到这里啊，10.73块，也就是说啊，如果你在低位上车的朋友啊，低位上车的朋友手中啊吃的比较多的朋友啊，就是说利润比较多的朋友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位置。手中没票的朋友，那么你去参与的朋友千万的入手，不要去追高，你可以逢分时低点去做低吸做博弈，但是呢博的时候啊要记住啊下面的重要支撑位啊，不要轻易的去追啊，去低吸啊。对于这个票，我觉得震荡上行的概率偏大，它应该去挑一下这个位置才对啊，10.73块这个位置。所以手中有票的可以看高一线。上面呢，除了这是第一个压力位，第二个压力位就是在这里呢，第二个压力位就是在这个位置的，这个位置是强压力位，这个位置哪里啊？13块钱上下。所以说它的强压力位就是在这个位置，为什么呢？大家看这里。发现没有，它主要放的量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而且从最近这几天量能你可以发现它这里量能比这里的量能要大，所以啊这个位置是要去突的，我这么一说大家能够理解啊，能够理解。好，对于浙商证券这里的位置，大家看也是几年的一个大底啊，所以说券商就是给大家一个什么博的机会，潜伏的机会。我在前面一直讲这个位置在券商里怕啥，潜伏个半年一年甚至两年肯定要吃肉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券商啊离爆发越来越近，我们看浙商啊明天啊他将有机会挑这个高位，所以说大家啊盘中切莫去追高，上方压力还是比较大的。兴业证券盘中也是出现异动，对于兴业证券大家看今天是出现了一个放量的走势，那么确立了它今天有资金在进场，怎么理解？告诉大家啊，这里出现了低吸的信号了，也就是说它下次有低点了，在这个附近的话大家可以考虑上车了，也就这么回事。但是追高也不要去，上方的60天线有压力，这个位置也有压力，在7.79块这位置也存在强压力，他想要过去的话很难啊，除非什么？除非整个券商板块疯狂大涨，对吧？他就很容易拉起来，这个有可能。但是从整个的技术来看，兴业证券这个位置啊，想要拉上去需要很大的量。还有我们看兴业证券，它这个位置它也是这几年的一个大底附近，所以说啊，给了大家抄底低吸的机会。当然。目前它就是一个跟风的走势，兴业是一个跟风的走势啊，它相比起其他的一些票股性有点偏弱，所以大家追高还是要小心点，注意这个节奏。长城证券啊，说起长城证券，前两天我说过这个事啊，大家是不是有深刻印象啊？这里对吧，当时出现一个放量的涨停板，我就跟大家说长城证券这个底部确立了，新周期要来了，逢低关注。但是它明显的属于一个震荡的走势，上方的这个60天压力啊非常之大。这个票有一点优势是什么呢？优势是什么大家知道吗？它是属于深圳系，而且属于上市时间又不是特别久的券商，所以啊它拉起来可能啊会股性比较活跃。当然啊，看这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发现啥，这段时间量能跟这里量能是不是基本同频，基本上持平啊，那么下一个目标就是这里。所以手中有票的
第一位上车的朋友，他一旦突破六十天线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去了啊，看到这个位置去了。所以说没票的，那么你是吧？想参与的，你就看这个六十天线能不能过去。过去的话，去搏啊，也是可以的。但我觉得大家还是不要追高啊，最好是谨慎，等到下面的低点啊，下面的低点再进也不迟啊。这个票最近是连续放量，说明有资金在大力的扫货啊。这个时候千万的入手啊，不要去割肉啊。如果你去割肉的话，随时都有可能展开一轮新的进攻。好，我们看招商。说起招商，这个大家应该熟悉啊。招商在这里出现利空是吧？出现大涨盘，但是它有震荡走高。对于招商证券啊，前面大家看这两天也是出现明显的放量。我们看它的一个位置啊，也是几年的一个大底附近，对不对？这我一说啊，大家就回过来，哎，券商确实是大底附近啊，多只票在大底附近也出现超跌反弹。我们可以看它现在反主要是六十天压力能不能过，我觉得很难过。所以怎么能不能追，不能追。那么等什么？等它这个低点你上车再行。我前面讲的很特色，这种票就是低吸。你看这里六十天线有压力，当然也不排除说明天券商板块强势爆发，突破六十天线你要继续进攻啊，这个也有可能。但是大家还是要记住，要看核心票龙头票的表现，光大会不会出现连续的走强。如果出现连续涨停的话，那么券商板块这一轮的大反弹正式开启。好，这期视频我们到这里就结束了。